好，各位外门大学的同学们，大家好。我是大家的授课老师，然后我授课的内容呢是财务管理基础。首先呢，非常高兴能够有机会和大家一起学习与交流这个财务学的基本内容。然后我先做一下我的自我介绍，我叫徐凯，来自中国人民大学，是咱们中国人民大学商学院财务与金融系的博士研究生。然后底下呢，我给大家提供了一个邮箱，个人的邮箱是万门徐凯@163.com，希望大家呢在我的授课过程中，有宝贵的意见，或者是有关于我们学科的一些问题与建议呢，都可以通过邮箱与我取得联系，我都会在在线下呢和大家这个进行一个交流啊。今天呢，我们主要给大家讲的就是，这个财务管理的一个概论的内容，也是一个介绍性的这个关于我们学科一个介绍性的内容。在这里呢，我主要想给大家讲这么四个问题，介绍清楚。第一个就是，跟大家聊一聊，在大家眼中对财务管理这门学科是什么样的印象。第二个呢，就是站在我这个从事这个财务学学习这么将近十余年的时间呢，我对财务世界的一个认识。第三一个呢，就是我们这门课程的一个课程大纲，以及我的一个授课方式和大家进行一个交流。最后一个呢，就是我给大家推荐一些关于学习我们课程的一些好的书目，以及我们线下的一些学习方法，包括微信啊、微博啊等等多种渠道，来帮助大家来把财务管理基础这门课程呢学好啊。接下来我们就先来聊一聊大家眼中的财务人员形象啊。关于这个问题呢，我自己在线下也给做了一个小的问卷调查啊，类似于问卷调查，其实是电话调查。首先呢是打电话问了一下这个我家里的这个不识字的奶奶，我问她，你觉得您孙子学的这个财务管理以后是干什么的？他的形象，财务人员的形象是什么？他告诉我答案呢，就是说这个财务人员呢，应该是类似于财神爷一样，干的是财神爷的活啊，收钱发钱都是他的这个就是他的基本的这个责任。所以他在他眼中呢，觉得我们财务人员是一个非常高大上的财神爷形象。第二个呢，我就问了一下我自己的小学老师，我问一下他对这个我作为一个财务人员的印象是什么样？他觉得呢，财务人员这个财务学呢，作为这个一门学科，然后学习之后呢，毕业出来呢，应该是一个这样一个绅士的形象，类似于什么呢？他觉得是类似于一个管家，类似于企业的管家，就是帮助企业呢把这个资金打理好，所以是一个非常 gentleman 的一个形象啊。第三一个呢，我就问了一下我的这个高中同学，他跟我们学的，我学的是这个财会类的专业呢，他自己学的是工科的。我问问他对这个我们学财务的怎么样的一个看法？他觉得学财务的呢，一定是非常精打细算，非常懂得这个这个计算这个收益与成本啊，就是一个斤斤计较，或者说这个勤于算计这个计算的一个这么一个角色。类似于这个我们这个图片里面说的这个账房先生啊。最后呢，我就问了一下，因为我之前这个硕士毕业之后呢，有一段工作经历，所以呢，我就这个打电话问我身边的这个同事，他是行政部门的，我问他这个您觉得在这个我们日常的工作当中，财务部的同事们是一个什么形象？他告诉我的是这样一个形象，就是，首先第一个不好打交道，这个，经常会找我们财务部门报销票据啊，总是有这样那样的问题，就是，第二个呢，就是经常会加班，尤其是在这个月末啊、季末啊、年末啊，还有遇到一些重要的节假日啊，这个都是一般看到财务人员那个在这个办公室呢，一直加班到深夜，是一个加班狂人的形象。那么通过这样四个呢，我大概的就得到了这么四种完全，这个就是差异非常大的答案呢，这个说明呢，在大家对这个财务人员的认知呢，都存在这个不同的地方。那么接下来呢，我就非常有必要觉得说要给大家说一说咱们真实的这个
财务世界是怎么样的一个情况啊，再给大家做一个介绍。首先呢，我们讲财务学呢是一个就是综合性的一个学科，它这个涉及到的学科内容呢非常多啊。如果要把财务学学好呢，我认为是最起码就是对这个我们这个丙图里面涉及到的学科呢都要有所涉猎到，包括有这个经济学、管理学、金融学、投资学、会计学、统计学，以及现在很多学科都强调的一个计量经济学啊，就是我们财务学所涉及到的这个范围非常广，要把财务学学好呢需要学的东西非常多啊，要求非常高。那么我们费了这么大精力去把财务学学好啊，那么我们学好之后的一个去向，或者说我们财务学的毕业以后，财务学的同学们毕业以后他大概有些什么样的毕业去向呢，在这里我给大家做一个这个归类的一个统计，给大家进行一个介绍。我了解到我的本科、硕士包括博士同学毕业以后，大概呢学财务财会领域的都去了这么以下几类单位。第一个去的最多的就是企事业单位的这个财务部以及投资部门啊，这个是去的比较多的，因为本身我们这个财会的这个专业呢就是属于一个技术类的工种啊，属于专业性比较强啊，所以我们大部分归口呢都是到企事业单位的财务部以及投资部。第二个呢就是从事审计方面的工作的同学去了会计师事务所啊，这个大家现在很多这个高校我看去就是设有财务学专业的这个毕业生呢有很大一部分都去了会计事务所啊，因为去会计事务所呢更多的是使用到我们财会内容里面涉及到的一些审计学习内容，然后再加上我们说那个国际四大会计事务所的这个薪酬呢又比较高，所以吸引了一部分我们学习财务学这个比较精英的一些同学都投身于到这个审计事业里面当中去。第三一个呢是金融行业，那么金融行业呢是属于我们这五大类里面最金领的一个这个行业啊，所以呢然后金融行业里面呢涉及到的又有非常多种的类型，包括有咱们传统的这个商业银行，包括有这个券商，或者是国外叫投行部门，在我们国内呢其实就是这个券商行业，然后还有保险啊，还有这个信托等等等等。这个金融行业呢除了要求我们具备财务学的一些基础知识呢，还要求大家在这个课后呢去掌握一些包括金融学经济学的一些这个知识的储备啊，因为这个要求比较高呢，所以大家要以后志向于继续金融行业的话，平时在学校里面呢就要注重积累这个相关的一些知识。第四一个呢就是公务员啊，公务员的话我这个自己了解到呢，就是每年我们看历年的国考也好，各个地方的省考也好，有很大一部分职位呢都是面对我们财会类的应届毕业生进行招聘的，所以这一块呢我们每年也去有一部分的这个学生过去。最后一个呢就是科研机构，那么科研机构呢涉及到可能更多的是财会类的研究生以及就是硕士研究生和博士研究生，因为它强调的是一种这个研究能力的学习，然后未来的工作呢可能也更多的涉及到一些专题的研究，所以他们我们讲硕博毕业之后呢有很大一部分去科研机构这个科研机构呢也是包括有一些大型企业集团内部的一些决策机构，也有一些这个咱们讲的国内的一些各大高校还有一些就是咱们政府部门也会设有一些企事业就事业单位类型的一些这个政策研究的机构这是我整理的就是咱们学这个专业以后的这个毕业去向，大概是这么一些这是我们真实的一个财务世界。接下来呢我就在这里利用这一页 PPT 呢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未来的课程的一个大纲，就是未来给大家讲课的一个大致的路线，包括呢一共有11章的内容，但是呢我因为咱们是一个线上的这个叫互联网教育嘛，
应该以用户的体验为这个第一位的。就是在线下呢，我会也会跟大家进行这个互动的交流，看看对这个大纲如果有就是不认同，或者说大家有这个想更想学的内容，或者觉得我这里面涉及到的内容呢，大家不想学不重要的，我们都可以到时候进行一个适当调整啊。反正基本的这个授课内容呢，就是围绕这样一个大纲，包括有第一章这个财务管理的概论，这也就简单的说一说我们这个学科的概念、目标、假设、原则、环境。第二章呢，就是主要介绍咱们财务学里面经常使用的三张报表，包括有资产负债表、利润表和现金流量表。第三章呢，就是财务分析，这里面就涉及到一些指标的分析以及报表的分析，还有包括一些系统的分析方法啊。第四章财务预测与长期财务计划，这里面就涉及到一些预算的方法的介绍啊。第五一个呢，就是财务估价，其实也叫企业价值，这就涉及到如何正确的运用财务的工具呢，去对一个企业进行一个正确的估价啊，里面涉及到一些模型啊方法都有。第六一个就是资本成本，那这里面就是考虑到我们企业在融资的时候啊，去怎么样去选择一种比较合适比较低成本的一种融资方式。如果是对资本成本没办法确定的话，我们讲这个融资的手段呢，你也没办法去做正确的决策。那么第七个呢，企业价值评估，这里面是主要重点是介绍现金流量折现模型的使用，如何去正确的这个估计一个企业的真实价值啊，从现金流量的角度，而不是我们这个所谓的这个从市场价值或者股价的这个角度来分析啊。第八个就是筹资管理啊，筹资管理这里面就重点是介绍我们财务学里面的三大基本活动 之一的筹资活动。接下来第九章投资管理，就是介绍我们投资活动相关的一些内容。最后一个是第十个就是营运管理，这就是我们这个在企业在日常营运当中如何去管理自己的现金流量啊。最后呢，我想这个设几个专题，包括有并购和财务困境，这也是我们财务学里面比较这个特别是学术界比较研究的比较多的啊，一直是重点的内容，所以在这里想专程的给大家做一个专题的研究啊。如果大家觉得还有更重要的话题，我们也可以纳到最后一讲的这个专题研究里面来啊，欢迎大家通过邮箱呢给老师提这些宝贵的意见啊。这是我们这个课程的一个大纲啊，基本的大纲啊。授课方式方面呢，我主要是想这个围绕着我们仅仅的先围绕着我们财务学的一些基本的要点，也就是说所谓的这个财务学的知识点去进行一个详细的讲解。然后在这个基础之上呢，我们匹配有经典案例的介绍以及嘉宾的现身说法。那么经典案例呢，我们在以前的教学当中实践当中呢，也证明了就是这是一种非常行之有效的，能够让同学们更加身临其境的去考虑问题的一种教学方式。那么对于嘉宾现身说法呢，这个就是因为考虑到我的这个讲解的这个角度呢，更多的是从理论的学习角度去考虑。那我们嘉宾呢，在这里我会去着重去邀请一些咱们财务实务界的一些精英们进来，从他们的实务工作的角度去看看咱们这些财务的要点是不是在他们的工作当中非常重要，非常运用的非常频繁也看看他们的理解是什么样。所以结合案例理论和实践，我们一起来把这个财务基础的课一起学习好啊。这是我的一个授课方式，给大家介绍。咱们的学习目标呢，我在这里是有三个重点的这个关键词，包括有熟记、理解和掌握。那么熟记什么呢？熟记就是我们财务学的一些基本概念啊，财务学基本概念包括这个我们讲的现金流量，我们的年金是指什么？现金流量指什么？我们的这个优先股等等等等，就是类似于咱们财务学经常用到的一些基本概念呢，我希望大家能够通过我的课程呢，在每一讲或者每一个这个小节里面提到的基本概念呢，大家都能够达到一个熟记的目的，通过我的讲解。第二个理解呢，就是理解我们财务的基本理念，那么这也是非常关键的啊，
因为我们在这个学习的过程当中呢，如果没有把基本理念这个把握好呢，对一些问题的看法呢就容易跑偏啊。那么这里面基本理念呢，到后面我们也会着重的去给大家介绍到底有哪些基本理念啊。最后一个掌握的就是基本方法。那么我们这里面财务基本方法包括有咱们财务学里面三项基本活动，这个筹资、融资这个投资、筹资还有营运，这么三类基本活动里面都会涉及到一些财务学的基本方法，还包括我们在这个对一个企业进行估价的时候，也会涉及到一些，比如说现金流量折现模型这个模型的一种基本方法等等一定要牢牢掌握，这是我们的一个学习目标，反正都是围绕着我们的财务学基本的学习要点要达到熟记基本概念、理解基本理念、掌握基本方法这是我对大家提出的一个目标最后一个呢，我是想给大家推荐一下课后的一些学习渠道，因为在线上，通过线上的学习呢，我可能是这个在非常短的时间给大家介绍这个我想要介绍的内容，但是呢，很多内容呢还需要大家在线下去不断的巩固、去充实、去弥补。所以呢，我在这里也给大家推荐一下我认为比较有效的一些课后学习渠道，包括呢推荐的教材，包括还有推荐大家浏览的网页，还有咱们现在经常看微信的一些公众号来帮助大家进行一个学习。教材方面呢，我在这里推荐两本教材，一个是这个中国人民大学出版社孙茂竹老师编写的这个财务管理学的第三版这都是我们经常在学习与这个就是学习与备课的时候，我们都经常用到这个财务管理学这本教材。然后第二个就是英文的教材，包括叫公司理财的第八版，现在可能已经有第九版了，就是罗斯主编，然后由厦门大学吴世农教授等一起翻译的这本教材也非常好非常适合跟我们这个咱们的财务管理的基础呢也非常贴切里面涉及到一些介绍，而且它的内容呢更多的是通过一种讲故事的形式，把咱们所有的财务管理基础的一些要点呢全部穿插进去有兴趣的同学都可以去看一看这些教材。然后网页方面呢，这主要是为了培养大家一个关注我们这个财务学实时动态以及我们研究对象的一些实时动态，比如说上市公司的一些动态这个企业的一些这个经营动态等等，财务动态等等包括我们可以通过什么呀专业的核讯网，这是我们研究上市公司等等一些比较专业的财经类的一个网站然后包括还有网易凤凰的财经，然后东方财富网、财经中国等等这是我自己也在平时也会经常在收藏夹里面进行这个浏览这样的网页。最后呢是公众号的话，这里去给大家推荐一个每日经济新闻、财务第一教室，还有包括国内的一些这个名牌大学，包括这个北大呀、长江商学院人大商学院、厦大管理学院上财等等这些管理学院的有一些这个公众号呢，也经常会给大家推荐一些财务学的一些案例大家都可以去关注一下在课后那么最后一个在这里是给大家介绍财务学的四大学习要领，这也是我多年的学习经验总结在这里给大家进行一个集中介绍。第一个呢，我觉得学好财务学学好财务学管财务管理学呢一定要有扎实的会计基础，因为我们这个财务学的研究的基础资料呢都是什么呀，来源于会计的基础数据，包括我们经常研究的这个企业的三张财务报表，那么三张财务报表的数据背后的一些逻辑关系到底是怎样的，那这些都是我们会计学里面介绍的内容，所以你如果是仅从数据谈数据呢，你可能理解不到这个它的背后的一些经济意义，那么只有真正的理解我们会计科目之间的一些勾稽关系呢，你才能够真正的理解它背后的一些意义。所以呢，我们要想做好这个财务分析也好，说学好财务管理也好呢，一定要有扎实的会计基础，
这一项呢，我觉得如果是没有会计基础同学呢，也可以听一听我们咱们外蒙大学于尚尧老师开的会计基础的课程啊，在他这个课程里面呢，会系统的给大家介绍会计基础的一些知识点。那么第二个呢，就是要牢记我们学科就是咱们在这个学习当中给大家介绍的一些经典模型和公式。那么我们财务学呢，其实之所以很多同学觉得它非常难，就是因为里面会涉及到一些比较专业比较复杂的一些这个模型啊公式啊等等。那么虽然说它很难，但是我们作为这个一个企业的财务决策的过程当中呢，又非常经常需要用到它们。所以呢，我们觉得如果是要学好财务管理的话，还是要去把它牢记啊，把它牢记。如果就是前面可能一些前面如果是大家不太了解我们学科的话，就是初学者的话可能会觉得这个模型非常难。但是经过老师后面呢去一一给大家介绍一些模型背后的一些逻辑关系的话可能是会有助于大家去记住这些公式模型。所以现在呢，大家并不用这过多担心自己今后记不住或者干嘛啊，后面的话老师每遇到一个模型呢，都会给大家进行一个详细的介绍啊，然后呢在课下大家通过这个案例啊或者习题的形式进行一个反复的记忆的话，那么我想这个牢记的这个目标呢是不难实现的啊，这也是我们的一个学习技巧，也是一个学习难点，但是呢要学好也是一个技巧。第三个就是要思考分析案例。那么思考分析案例呢，就是想通过案例教学这种方式呢，也是为了帮助大家去牢记去记住我们的一些财务决策的一些机理以及一些复杂的模型和公式啊。第四一个就是要把学习财务学的学习呢融入到我们生活当中去，这也是我们学习这门学科的最高境界啊，就是无时不刻呢你都在想着这个是不是涉及到我们学科的一些知识要点呢，是不是有利于我们个人财富的提升啊等等啊，这些都是我们将学习要融入生活当中的这个理念啊。我觉得呢，通过这四个这个学习要点呢，我们就能够非常好的把这一门财务管理基础呢跟着大家一起跟着老师一起学好它啊。那么今天呢这节课呢就讲到这里啊，我们主要是给大家介绍了一个真实的财务世界，然后把咱们课程的一个讲解大纲以及授课方式还有一些学习的要领给大家进行了一个集中介绍，希望通过这讲课呢能够激发出大家对财务管理基础的这个学习激情啊，也希望大家能够跟着老师一起在今后呢把这门课程学好，谢谢大家。